曼还没到达的时候就死了，而且他这一波没有用那个吸血的那个大，双招也还在，这一波是没有操作起来，扛这波很帅的一个闪现 A Knight， 但后续是酒桶在扛塔的。哎呦，这一波好可惜啊，感觉这一波有操作机会的，有点可惜的。这一波李宁机下路又是一波双杀越塔，有点舒服了。现在方 plus 上半野区也没有帮到酒桶，这波下路是白被越了两个人。再看一下这波回放，第一时间他没有把这个武器用掉，他用了这个 R， 还他这波用红的 R 的话，然后 Q 了一下，用红的 R 是不是可以有操作机会？厄斐琉斯这英雄我也不太懂，但感觉这一波厄斐琉斯一定有操作机会的，他双招都在哦，他进化没有的，刚是有个 bug 嘛，但闪现有，这波感觉是有操作机会。这里来了，哎呦，想往上扭，但这波没橘子。征服者的船长吗？不对，征服者的阿乐吗？不是，这波感觉征服者能打一个那个闪现出来。那这一波这一套也是把船长打回家了，相当于一个小单杀。船长上路13刀的劣势，要用 TP 回线了。而这一波方 plus 要接这一波农团吗？船长踢上了，妈的，这点没踢的是一波4打4的团战，因为像这第一时间大招太大，没大没闪。LNG 这边基本上是全技能 ，Knight 这里侠是没闪，但是无所谓的。这里李宁机先开了，方 plus 这边怎么说？让克林德去抢没有？方 plus 这波没有打，一个炸炸四个，炸点血量 ，Knight 被炸回来，但是没有人跟技能。这波方 plus 就抱团，把李宁机的人逼走以后，给下路阿翔吃一波塔皮，快去 A 一下阿翔，可以先吃160，再吃160，这里下塔没了，那这一波方 plus 其实不亏的，能 A 吗？阿翔再 A 两下，一下没了 ，OK， 那下一波也是直接能 A 掉的，阿翔被 Q 了一下，左右拉开，阿翔这里 A， 小心对面的一，这里下路是一波激情三打三了。李宁机这边肯定也不会撤的，方 plus 肯定也想 A 这个塔。李伟翔这波大招怎么说？要不要先大带控制？这波李伟翔在走位，好，没有勾他斩，不敢勾。这波方 plus 这边装备劣势的，也不敢上去 A 这个塔。现在可以去 A 了，李伟翔有没有这个操作？李伟翔这里还没有去 A， 李伟翔你再看，但是现在去 A 要 A 两下别 A 了，现在塔皮防御起来了。这里方 plus 中路这一波能先靠下路，李宁机这一波下塔守不了了。一血塔反倒是方 plus 这边能推下来，来了，这里一个大控制，大的可以，你控两个，克里德这样也不敢贴，对面这波没蓝往下走的，但自己身上有个蓝 buff， 这一波方 plus 好能忍啊，忍住了。 LNG 这波来了，跳下来是被眼看到的，哎呦，方 plus 这波没急，勾上去就出问题。这里零七下路帮我们推一波，这样子的话，这个塔如果你回家还是会被推掉的，而且这里的下路视野太好了，方 plus 这边这个塔是想推就能推的，这里被看见的呀，这一波要打吗？这一波正面零七打不虚的，勾谁？闪现拉开，船长一个大招大的位置不错，但闪的也很快，往阿迪这里，这一波的话感觉能14分钟再拿一层塔皮啊。牛永祥这里两边武器全部换上，上去 A 一下 ，A 两下400多，哇，610吗？哇，好爽啊！那这样子，方 plus 林伟翔下路经济是反超的，而且方 plus 因为这个医学的塔经济只落后了400。船长上路对线好像慢慢的好起来了，三项嘛。Q， 知道你要 A 桶，我把桶给你，我 Q 你的人再一 Q。但是这一波阿乐有点不服，阿乐这波凭什么不服？阿乐这一波把自己的血量玩没了，但是这一波在勾引的，看一下方不到上单这波怎么说？哎呀，没上头，过去点眼，这一波要被打闪了。这里一个 W 空了他在，闪现 A R 的位置不好，橘子喝上，这一波他在自己会死吗？没有，因为太肥了，方不到这边不敢去留。哎呦，那还好，这一波也算是杀了。这一波对于 LNG 来说还是小赚的，
翔哥来推中塔，敢不敢切武器上去 A？ 敢 A 了三下、四下、五下、六下、六下、七下，哇，中了塔拆的也很快，七下基本上快 A 没了。方普拉斯这边每一次的击杀虽然都击杀到人了，但是其实都是五个人，没有很赚。这一波团战，方普拉斯要先开这个峡谷先锋了。LNG 这边人都在的，而且就破败之王没有大招。方普拉斯这里拉开，感觉这波团战接不了啊。杜云斌现在这个装备、这个等级站在正面，方普拉斯根本打不了团战，只能撤。甚至船长去下路发育了，船长这盘发育看着挺差的，看着挺差的。87块的奇块很有钱。船长下路这波，哦呦，胆子好大呀，还敢带这波线啊！哦，队友过来了，这里一枪帮上去也没帮到。留一下，这里装备也是比侠要多了几百块的，两边 AD 都有狂风了。这里一个 Q 没有 Q 到 L1D， 这里因为像是 A 弄的一个车，这一条龙阿乐的怒气值很好，阿乐在空龙，阿乐不能再平 A 了，阿乐也不能被打，马上变大了。现在怎么说，这一波阿乐的位置无敌啊，阿乐秒不掉的，你为啥我方不拉死，这边一个反斗，一个大大了两个这一波，但是 LD 的大招打得很一般，而且行这里还没有被秒，或许一个大招打留了一下他在。那这里奈特的血量被打了一半，方布拉斯这边没有战斗力了。这一波阿乐这一波护甲鞋，方布拉斯这边勾是不可能秒掉的，因为刘伟翔第一时间也没在正面，即使在正面感觉也秒不掉啊。现在方布拉斯这个阵容，那这一波方布拉斯还想操作一下，利用刘伟翔的大招有操作空间的。方布拉斯这边怎么说，船长的桶往前走了，三连桶捅得很好。牛尾翔一个大招大的也可以，伤害拉满了，这里可以的。现在 A 龙牛尾翔这边不是李宁七这边还不想放，这波龙团什么情况，李宁七这边还不撤，还想让他再抢一下龙，但自己队友已经全撤了。这波方普拉这边也不着急，等行来了再开这条小龙。那第三条小龙方普拉这边是拿下来了，不过李宁七也是反应很快去推中立塔，也没 A 掉。这里 net 有点稳啊，感觉自己有狂风，而且上路是一定没人可以 A 掉这个塔的，就只需要多 A 一下甚至两下，其实可以多一出来两下的。这里 Net 也是有点稳的，这个塔也没 A。 这里来了一脚有闪的纳尔，第一时间没闪变大，一拍拍两个，芒斯的 Q 二段没了。这里阿乐还要交闪吗？闪现闪的位置很好，后续一枪打不死，差两枪。哎呦，闪现 Q 距离不够短了呀。这里李宁基他斩马上给你反半野区压力，这波大招被奈特一躲，这里回头一拉还被走位扭掉，这里这个人头他斩要拿下来了，但是奈特 K 到了。哎呦，那这一来一回李宁基进入了节奏呀，中路的一塔没了，上路的一塔也会掉。哇，那这样子经济瞬间拉开了2000多啊！我方布拉斯这边阵容怎么看着这么奇怪呀、啊？中路塞拉斯，上路船长，然后 AD 拿了一手 FA 刘斯，就他们这个阵容，怎么讲，看着就不够猛啊！而且对线也不强啊，除了下路的对线，但是对面有涅拉塔，就下路的 FA 刘斯对线可能也一般。这盘我感觉左边是不是一选的厄斐琉斯啊，还是塞拉斯啊？有可能一选的塞拉斯，不对呀、啊、一选塞拉斯的话右边能拿列纳塔加上厄斐琉斯的，应该一选的是厄斐琉斯，然后他们后面又拿个船长加塞拉斯。对呀、啊、他们这个 PP 应该一选的厄斐琉斯，这是上路船长，其实
怎么讲，其实阵容也还行，只是现在这个局势有点不太行。现在上路多云币的大招技能全没了，但是后面一个E没有人挡住，这样子的话方 plus 上单要被打闪呢，很果断直接闪，橘子都不喝了。哦呦，阿乐这一个 QQ 到了外太空，完美 Q。 这里 Knight 回家两件套带火炮的两件套，哇，放李林基。现在这边五个兄弟真的不是他们五个人这种装备打团方 plus 怎么接呀，是方布拉斯的阵容太拉了吗？还是李宁基太猛了呢？我感觉李宁基这个阵容也不猛，只是方布拉斯这边劣势太大了，中路宁杠三，上路宁杠三，装备差距看着太大了。这里船长还需要发育啊，船长这一盘没有三件套，感觉方布拉斯这边是不可能赢团的，而且厄斐琉斯现在的银血两件根本打不动人的，只能说续航能力有，持续输出够，但是他想在团战多做一点事情是做不了的。现在塞拉斯一个两剑，但是不够呀，伤害还是差一点。哎，其实厄斐琉斯这个武器，我在想，他在这个绿刀跟那个蓝那个这个绿刀跟紫刀的时候，要不要把紫刀也 A 掉一半啊？你看他这波团战，他如果这波团战紫刀刚刚 A 了一半的话，现在有一个绿刀，绿刀 Q 一下可以有一个开团，然后正好把紫刀再 Q 一下，紫刀可能留了十几点、二十点，然后紫刀这波团战打没以后，红蓝刀，感觉他打团这样子的武器是不是更变态一点？搞不清，其实这个武器没有太多说法，什么武器都能团打团，除了绿红刀，绿红刀是真的蠢。这里来了一个大招，六下走位还可以，打了行一个闪。这边方 plus 接团是没得接呀，但是这波龙团方 plus 这边抱过来了，船长第二件买了一个分裂斧。细节，李永祥这里在刷自己的紫刀，李永祥这个位置闪现没了。他在干嘛？他好像有点原地发站了呀！这里双烧被白打。因为像这一波什么情况？他是卡了吗？刚刚感觉直接交只需要交一个闪的，但是因为原地的一个切屏吧，他可能切了一下屏，因为一下切屏导致自己进化也没了。那这一波阿乐身上闪现刚好 CD 好，方布拉斯这波团战还要接，方布拉斯这个阵容怎么接这波团战啊？这里克利德绕后，克利德被阿乐看到了一个勾勾的，又是纳尔想秒纳尔，想的有点多，纳尔这里血量，哎呀差一点秒掉，但后续是用涅纳塔也秒不掉的，涅纳塔这里方布拉斯一脚，我操，克利德一脚三个，奈特这里一个人打船长，什么意思啊？这个狂风降R，这一波奈特也失误了 ，what the fuck， 林欢斯的一波团战，007这边在干 what the fuck。那好在是这一波小龙是拿下来了，方布拉的这波团战第一时间勾纳尔，把纳尔血量直接打空了，谁的伤害这么高啊？后面颗粒的秒掉纳尔，还一脚踹三个，真的力大天啊！乖乖，这一波团战要回放一下，看一下李迪这边找卧底。哇，这里三连捅，他在那闪现会不会被打没啊？感觉闪现，哦呦，没捅了。他在这里也很懂。哇，船长第二件出的是分裂斧啊！有说法吗？这装备？哇，这一波纳尔第一线被勾，感觉秒不掉的，但伤害好高啊！看一下李宁这边，纳尔站得很前，队友都很后面，而第一线船长，哦、不是那个九筒啊，没大的九筒的大招，哦，前面炸行了，没大的。这一波克利德，哇，被一个林伟强的大招伤害拉满，而且一个 R 闪躲了九筒的一踹三个。这一波我只能说没有卧底，只能说克利德这一脚太猛。而且 Knight 这里也是失误了，不然一定是能杀掉船长的，一定是能杀掉船长的一波，可惜一个小失误啊。哇，这一波真的林基这边真的没办法，九筒第一时间没大了行的闪，然后纳尔这边的话也没想到会被打这么多血量吧，然后正好把
颗粒的勾进来的他自己的一个闪现，把颗粒的勾进来，颗粒的一脚三个，太逼提了。哇，这一波方布拉子被下路两个人都被打了两个闪现，都接赢了这波团战。那现在船长已经马上三件套了，现在纳尔的装备也是两件半，跟船长装备一样了。现在打野两边装备也是持平，中路差不多也是持平 ，AD 也持平，现在经济是反超了已经。方布拉子这边，这里五个人要去抱团，但是我感觉 LNG 这边打团也没有很虚的，方布拉子这边不好越塔，纳尔的闪现没有，那这个二塔方布拉子都不太好推吗？不想放弃还想推，这牛尾箱很厚，这个车都不 A 了吗？站得好后面啊，牛尾箱这里，自己的武器红刀，红刀还在牛。这红刀是来了，上去勾 CD 很久的没勾的，这波红刀可以刷一下 A 塔。这波牛尾箱是小心一点啊，别被白打一个狂风。这里一个 Q 再 A 一下，一个 Q 空了 A。哇，站得好前啊，牛尾箱根本就不怕你闪现开我，玩的就是自信。这里进化自己 CD 好了，可以再浪一点的，而且 LNG 这边纳尔变小了，牛尾箱这一波。Q 懵了，这波轮子别放 A 一下塔，要不要 P 高地啊？感觉方布拉这边打的凶一点，要 P 高地吗？啊 ，P 不来，P 不太了高地。这一下也不 A 了，伤害不刷一点吗？牛翔，也没刷这个伤害，不去了，很稳，飞到后面再按 P。哦，没按 P， 他应该是钱不够，差一点钱无尽。这里 Net 的钱应该也是还差一点点的，不过两边 AD 装备是差不多的。因为像这边小领先一点点吧，因为有塔皮补刀人头，差不多的。这里 Net 回去无尽了，因为像也是要回去无尽了，被玩回去，两边 AD 都是三件套，但是因为像这边的三件套贵一点，装备是差不多。两边中单，哇，方布拉斯这边中单，塞拉斯出了一手女妖啊！那现在团战方布拉斯逆转的呀，现在打团感觉方布拉斯这边很轻松了。你这个阵容确实看着不猛啊，看着确实不猛。这里他赞过来，被方布拉斯中单逮到了，哎，原地按回城吧，渣子不会有这种失误吧？他赞闪现大招很快，但后续阿乐怎么办？盲僧摸眼下去，盲僧没眼 ，Q 了一下小兵。这里阿乐要来一个大拉扯，自己是怎么跑，自己要隔墙跑，但是牛尾箱这里在脸上 A 出来了一个 Q， 泰坦接 Q， 泰坦这里接平 A 完美控制衔接上，牛尾箱留下这个人头。那这波小龙团20秒的话 LNG 这边吃不了了呀，哇， LNG 这边四龙早早在手了，但这条龙竟然三龙早早在手，但是这条龙竟然不能来真了，好可惜。而 LNG 这个阵容往后拖是没优势的，他们现在已经来到一个30分钟以后 LNG 会越来越难打，这条龙还被吃了，那下一条龙的话得等到33分钟了。这里方普拉斯中单16级的船长也是15级了，第三件出了个减速的青羽吗？他这个是，他这个出装没见过呀，感觉很科学，但是又感觉没见过。哇，这个回城正好是没有被后面的眼看到，李宁七这边的视野做得非常的好啊，基本上是满视野的。船长这三件套了，纳尔也是南盾三件套，纳尔这个南盾很关键的。这里他咋没闪，他在没闪会成一个败笔吗？他的被踢回去也会被秒，真的。LNG 这边只有一个纳尔能被踢，其他人都不能被踢。这里可尼德站得很前，找机会了要。这里李宁基一个反绕后，因为李宁基视野很好，知道你两个人斗单的上野。这波方布拉斯怎么说？但 LNG 这边不太敢开，这一波定位箱的位置不知道人在哪儿呢。逮到了他斩，多云兵也被逮到了一个 RR 的空了，这波多云兵什么情况？闪现被泰坦接到了一个 R 过去狂风 A， 原地中压都没按出来，那这一波多云兵是直接死了，而且后续方布拉斯中单一个打三个，自己的血量很满，还把艾王帝的血量打半了，
这里克林德一脚又两个，他在这里没闪的，他在这里要死了吗？他在一个大招，没有的。阿乐这里有闪现，阿乐还有闪，阿乐闪出来了。啊，太难的呀，灵尾 LNG 这一波换战没有逮到灵尾翔啊，而且有点难逮呀，狂风加闪现加进化，接线旁边也没队友，因为他们视野太好了，但是方布拉斯这边瞬间反应过来的就去反包你了。大龙啊，都已经不在，看一下你这波怎么说？不败之王来得及的，哎，这灵尾翔坐回去了，来了他在，没大没闪，他在想抢这个大龙很难，哪儿在叠度了？这波李宁基也要打团，方博达这边不给你李宁基机会，直接找你纳尔，纳尔十六级怒气很好，这一波那如果说方博达斯退了的话，李宁基这边也是不敢接团的。哎，这里后续一个沉，哇，风波浪这边还要接，要跟李宁去干。李宁这边怎么说？哎，王迪的血量很低，而且没有大招的一个内达塔，哎，打团是很笨的。后续风波浪这边还要继续打这个小龙，哦，打这个大龙，压迫感十足。李宁这边 AD 没闪的，他在这里闪现能 CD 好吗？差三秒，三二一，没有好啊，而且被风波浪航空了一手。航这里回头一勾打赖他的闪现。打赖他的闪现，对啊，回头一勾感觉是打赖的闪现，但是稳的一手行，行没有很帅，行很稳，行想赢。这里，他酒桶这个 QQ 都有点奇怪啊，然后瞎子正好从脸上来了，蹲币这里被发现了，完了完了完了，现在蹲币自己嘴里喊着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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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太太这一个 Q 连让秒秒拖的时间都没有，两边中单都是一打三。但是酒桶死了 ，CS 这英雄还是 gay 呀、啊！你来了一脚踢奈特，我阿诺这里顶一下平 A 也是有点痛的。现在林伟翔是三件半的，这装备可不开玩笑啊，打人很痛啊。林伟翔这波感觉这个绿刀也挺有用的，哇，一个 Q 直接 Q 了。哇，你看就这样子，我觉得他把绿刀留一半，然后用用紫刀，紫刀也打个一半，先把绿刀用完，然后紫刀再用完红蓝刀，但红蓝刀其实好像不是，也不是特别有用，红紫刀好像还是好一点。这一定我想一波一个平 A 一波兵，一个平 A 一波兵，太猛了。来了，方不达这边，林伟翔有一个完美大招的机会，但是东云币一个人吃到了。这里林伟翔一个分裂把 I 王帝的血量就打半了，林伟翔这边往后撤了，一点都不浪，站得很厚。林伟翔这里没大的 AQ， 把阿乐的血量打了四分五分之一。这里奈特虽然是火炮，但是一下 A 人都没 A 过呀，玩个侠玩的好难受啊，除了火炮不敢 A 人，这个英雄本来打盘就有点难 A 到人，有火炮还不敢 A 人，你知道是个什么样的局势吗？几个炸开了，零零七三个人，中路高地已经告破，下路也要告破了。而且这里方布拉斯格里的有闪的，哇，好稳，直接回去拿电龙，不给你任何一丁点的机会。先把这个三龙拿下来，回去补给一波。但是零零这边也知道不能再拖了，要出来。方布拉斯上单三连捅没有捅出来，被他的贴脸 A 掉了。或许零零这波位置很差呀，他的已经败血了，但他的很急，回血回的一般般。斗鱼兵这里被念到了，被冻结住了，斗鱼兵这边又要死了吗？后续团长怎么说？方福达这边一波 all in， 斗鱼兵秒了，闪现弹打到斗鱼兵，但是李林七这边要把颗粒的这里一个 QQ 攻了，而闪转回去 Light 这里没 E 的，还没下次 Q 到了，但这波还在反打李林七 Light 没大的，有闪红尘挂上，下次单杀了 Light AEG， 一个 Q 盲视野的 Light 在秀 Light 火炮有了，狂风火炮 A，这里是把科尼的玩死了，这里行要来送 Net， 那这里再来一个，没了，没办法了呀，一波。